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一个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和一个糖果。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超级大汉堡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糖，奇趣蛋，小贴画，好一个糖果。小戒指，骰子糖，小黄鸭爆浆软糖，小铲子糖。